好，那接下来下一首歌是刚刚期待已久的《情歌王》。对，我们找到歌曲了，各位同学刚刚的那些东西不好意思。那现在麻烦请《情歌王》的参赛者上来，谢谢大家，掌声鼓励一下。这次保证有歌，不用再听那首有 B-box 了，不用担心。OK。好 ，OK。好，同学。香来了吗？不好意思，各位同学，请耐心等待一下，因为那个这首歌非常的长，很长一首歌，所以他电脑可能要读一下时间。那在这边讲笑话吗？讲笑话，你要 B-box 来讲笑话，听我讲笑话，还是听对方 B-box？ 我弄错。怎么那么不给力呢？哎呀，大家掌声鼓励一下好了，好。我 B-box 已经虚掉了，来，邓我刚来讲个笑话好了。他为这次表演准备很多笑话，来，邓王。好，那我来跟各位讲个笑话好了，就是大家知道，如果这个周武王如果不能讲话，他会变成谁吗？不是，答案是罗志祥，因为是亚洲舞王。好，那大家热烈掌声一下，他说。往更多幸福的地方飞去。很爱你，只有让你拥有爱情，我才能安心。好想和你在一起。直接切吗？今天我要嫁给你啦！要不是你问我，要不是你说我，要不是适当的时候你让我心疼，真的需要你爱我的心思有你在。I love you， 只需要你让我每天都精彩。爱是真是分分钟都妙不可言，是我以为的记，它永不会变。知道今天让心的一起爱恋。Baby bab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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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 baby baby oh baby yeah， 是不是拥有以后就会开始要失去？我给的越多，你却越想。
分钟。现在应该有在录吧？有吧？